报告一下，今天有比昨天更喜欢你哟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只需等我一个人。要穷我，你要骗我，答应我的每一件事情都要做到。别人欺负我，你要第一时间出来保护。我开心，你要陪我开心；我不开心，你要哄我开心。永远觉得我更漂亮，做梦也要梦见我。在我的心里，只有我一个人。我的房间呀，夏天可以看日出，冬天很暖和，满月的夜晚月光满满，下雨的日子常有奶茶与音乐。那你要不要来我的房间？我的梦叫我来的，梦里出现的人醒了就该去见他。生活就是这么简单。你好，我梦到你，爱叫醒了我。今晚的月亮很亮，如果你恰好没有关窗户，那我可不可以顺着月光到你的枕边，偷偷地吻你一下，就一下？如果能在夏天的傍晚时，急匆匆扒掉一碗饭后，换上漂亮的连衣裙，随后去见一个喜欢的人，和他一起走在安静的巷子里，或是热闹的夜市里，那时候想必连晚风都是无比温柔的吧。这世间的情爱有10分，日月星辉各占1分，你的名字占据6分，而你于我来说，你就是爱情本身。好想变成雪啊，这样就可以落在先生的肩上了。若是先生撑了伞呢？那就落在先生的红伞上，尽载一路的月光。红衣佳人白衣有，朝与同歌暮同酒。世人为我恋长安，其实只恋长安某。我只会在雪地上写信，写下你想知道的一切。来吧，要不晚了，信会坏的。其实呢，这个季节最适合与你一起手牵手，踩着路上的落叶，如果再配上傍晚5点的夕阳，热乎乎的奶茶和刚炒出的板栗，就更棒了。有人说，命中注定的人，或许隔了3座大山、10片大海，有千场雨、100阵风，但是他一定会来。别人可能会说，快点来吧，我等得好苦。但是我想告诉你，你一定要慢一点啊，不要摔倒，不要被大水冲跑，记得带伞，不要感冒。我不着急的，只要你能来就够了。余生还很长，你不要慌张，我在继续变好，在迎你的路上。